别人做，不是要去等别人去做这个事情。今天早上在台语堂的时候，有一个姐妹就跟我分享，她说：“我们教会这么大，应该是不是有人要开福音车去接送一些老人家，让他们来做礼拜，让他们可以这个要来做礼拜，不用等他们的儿女，或是不要叫计程车，我们可以找人去来开车接送他们来教会做礼拜。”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好事，这也是应该要做的事情。但是等到这个事情有人问的时候，各位知道，第一个大家会问的是谁去做？听得懂牧师要讲的意思吗？谁去做？当然，以前我们在小教会、在布道所的时候，一定都是牧师去做。各位知道，以前我们在马祖的时候就是这样。以前在马祖的时候，如果做礼拜以前，我要先开车去各个村落去接一些老人家，然后回到教会里面来。如果那一周还有私会还好，如果没有私会的话，比如说像过年的时候，那变成什么？牧师要兼私会，讲道完，然后再送这些老人家回到家里面去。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希望能够看到，哇，有人做事情服事很好，但是有没有人看到上帝呼召我能够来做一些事情，来帮助教会，让教会有更多更好的这样的人力安排，有更好的这样的预备。很多时候我们常常是期待别人做，而不是我自己要去做。各位知道，我之前也跟各位分享过一件事情，就是很多人喜欢去看那个访韩盛会，去韩国去看人家的教会多么兴旺。我常常跟弟兄姐妹分享说，我去韩国的一个富平教会的时候，我看到的那个状况是什么？在这种我们现在是下雨天，各位知道韩国那边是下雪的天气，下雪天的时候，谁在车场指挥交通？教会的长老，穿着大衣，戴着白手套，站在门口指挥交通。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知道如果是在台湾的话，是谁去做这个事情，知道吗？我常常讲一个事情，叫做下人较衰，下人做。谁比较衰，谁去做嘛？下雨天谁要去外面指挥交通？下雨天谁要去外面淋雨？没有人要去做服侍人的工作，都期待别人去服侍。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看到，在教会里面有一些需要的时候，不是我们期待别人去服侍，而是我们能够去服侍人，因为这是我的教会，这是我属灵的家。很多时候，我常常在聚会当中，有时候听到一些弟兄姐妹这样讲，他说：“啊，没关系，门窗不用关啊，那个等一下叫干事来关就好了。啊，等一下这个东西不用收，这个打扫的人来收就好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常常是在享受别人的付出，而我们没有去看到我可以做些什么。这是我的家，我可以做些什么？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去看到，不是等着别人来做，因为这是你的家，这是我们的家。当你看到门窗没有关的时候，不是等着干事来关门，或者是等着谁来打扫整理。我们能够看到的时候，让我们能够在这里有一些的付出跟服侍，不是等候别人去做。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看到，不是我们比别人高尚，不是我们比别人好，没有，我们在上帝面前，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谦卑的，都是服侍上帝的人，没有任何一个人比谁好，比谁高，我们都应当在上帝面前谦卑的侍奉。圣经里面给我们看到最美的地方，就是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恩赐，能够彼此来服侍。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有很多人说：“那我们祷告上帝差派人来服侍。”跟大家分享一个很好玩的故事，也是一个弟兄的见证。他说他有一次在这个搭公车的时候，在等公车，然后他那时候还没有信耶稣。那时候他等公车的时候，拉着他的行李要上车，要到机场去。结果他们把行李忘在车站里面了。太太跟孩子都上车了，他也上车了。后来他们才察觉行李不见了。然后他做什么？他就坐了几站之后，他就要下车去拿他的行李。但是他那时候回头望见他的太太，就跟他讲说：“你不是基督徒吗？祷告啊，上帝让你可以把行李找回来，搞不好行李就不见了啊！”这个弟兄后来就下车，冒着风雨的时候，他也一直往前走。他说：“你看，如果不是我要去拿行李，
我太太怎么可能把行李拿到手呢？你看抱孩子怎么还可能拿行李？他说：“哎，这个祷告有用吗？”正在他这样想的时候，突然有一句话进到他的心里面。他说：“上帝就提醒他说，就是我告诉你要去拿这个东西的，要回去拿这个行李。你的太太祷告是有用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看到祷告是有用的。当人尽头的时候，是我们可以看到上帝工作的开始。好，所以我们来看到有一个人就不一样了。我们来看一下，有一个人他开始做一件不一样的事情。29节，我们来念一下29节哈，一起念来。耶稣说：“你来吧。”彼得就从船上下去，在水面上走，要到耶稣那里去。亲爱的弟兄姐妹，在这个之前，你知道所有的门徒都被耶稣骂一句话什么？他说：“你们没有信心吗？”各位，现在开始不一样了，有人开始尝试做一些不一样的改变。彼得这个12个人的班级的班长，他就开始跟耶稣讲什么？跟耶稣讲说：“主啊，如果是你，你让我可以从水面上过去，走到你那里。”好，所以耶稣就说：“你来。”所以这个彼得他就走下水要过去。我们当中有学物理的博士，有学这些的化学的，或是即使不是博士，我们也知道说人不可能是站在水面上走的，因为那个密度或是重量是不一样的。好，但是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我们看到这是不可能的，没有办法，人没有办法做的事情，那唯有上帝能够做，那个才叫做神迹。所以愿上帝帮助我们，当这些人看作不可能的时候，上帝做的事情就是神迹。所以耶稣叫彼得可以从水面上经过，彼得亲身经历到那样的一个神迹，不可能的事情变成可能了。所以各位知道，彼得在那个当下做一件事情，就是他的眼睛是注视在耶稣的身上，他能够走在水面上，是因为他注目在耶稣的身上。可是当这个注目如果错了的时候，就不好玩了。错了的时候，可能就往下沉了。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30节的地方，我们来念一下30节哈，30节一起念来。只因见风甚大，就害怕，将要沉下去，便喊着说：“主啊，救我！”好，因见风甚大，本来是见耶稣的，当他看到风甚大的时候，他说就要沉下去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做的正顺利的时候，服侍的正好的时候，有时候常常是不小心，可能就会因着一些小错误。我所谓的小错误，就是可能我们不是在看耶稣了，我们可能看的是因风甚大，我们可能就要往下沉了。但是彼得教我们一件美好的东西，就是什么？他的祷告：“主啊，救我！”所以各位知道，有一个最简短的祷告，就是彼得的祷告。当你遇到患难的时候，当你遇见困难的时候，这个最简短的祷告，就是我们可以发出的祷告：“主啊，救我！”好，这个祷告一般我们在教会里面说，这个祷告叫做箭祷。各位知道箭祷是什么意思吗？射箭，弯弓射箭的时候，箭很快的可以飞出去，那个叫做箭祷。所以那个射箭的箭祷就是耶稣救我，主啊救我。所以当你在患难当中，最简短的祷告就是主啊救我，主啊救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万用的祷告，放在任何时候，主啊救我。在嘉东开拓的时候，有一个姐妹，她这样做见证。她才信主没有多久，她做了一个见证。这个老妈妈已经在那个时候80几岁，现在可能已经90了。她年轻的时候，她曾经在教会里面上过主日学，然后后来长大嫁人了，将近有40-50年都是拜观音。他们家里面没有信耶稣，所以因为在乡下地方，他们拜民间信仰，拜观音。但是就在88水灾的时候，当大水冲破那个防坡堤的时候，大水冲进来的时候，他唯一能够抓到的，他说他唯一抓到的就是一根树枝。他抓着树枝的时候，他突然喊着说：“耶稣救我！”他拜观音拜了40-50年，但是当他在急难当中，他说：“耶稣救我！”为什么？因为他小时候老师教他
当你遇见苦难、遇见患难的时候，要记得耶稣救我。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儿童主日学重不重要？相当重要。我们的成人教育重不重要？相当重要。教会里面的信仰的教育，不是只有去应付，让孩子们在这里不要闹就好了，而是让他们可以看到，你真的遇到患难的时候，有谁可以救你？唯有耶稣可以救你。各位知道有一首我们常常会唱的圣经的儿歌，各位知道那个耶稣爱我，听过吗？耶稣爱我，我知道，因有圣经告诉我。这首歌的最后一段的歌词说什么？倘若有一天我离开世界，要回天家，我知道我要回到耶稣那里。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不晓得这一首儿歌的由来，其实是因为在早期不是生产率，就是女生怀孕生孩子是一件相当辛苦的事情，甚至有可能有生命危险，甚至包括小朋友的夭折率都很高。所以为什么教小朋友唱这些歌？即使有一天你遇到生病，你可能会遇到没有办法来延续生命的时候，你仍然要知道圣经上面告诉我，耶稣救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在急难当中知道耶稣是救我们的。31节我们来念一下31节，你看真的有进步了。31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31节，一起念来。耶稣赶紧伸手拉住他说：你这小信的人啊，为什么疑惑呢？亲爱的弟兄姐妹，在这个之前，门徒叫做什么？没有信心的人，但是现在终于有了，这个有了叫什么？小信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没有关系，有时候我们的信心可能会软弱，可能会失望，可能有时候我们想要有一点点的信心，但是那个信心因风甚大，所以我们可能会快要沉下去了。但是不要忘记耶稣救我，不要忘记耶稣救我。我们的祷告可以上达到主的面前。也许我们会有怀疑，但是这些怀疑让我们能够提升到主的面前，让我们的信心得以提升。所以不管在人生当中的高山低谷，我们都相信上帝与我们同在，这是我们最大的盼望跟祝福。所以当那个时候，各位有看到那个差别吗？本来人家以为这是鬼怪，但是最后他们在船上的时候，所有的人都拜耶稣，说什么？你真是上帝的儿子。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也许我们本来觉得那是困难，那是患难，甚至有人要害我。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在上帝的手中，它可以成为平顺；在上帝的手中，那些可能你认为要害你的人，却变成是你的贵人，却变成是你生命当中的祝福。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每一件事情有上帝同在，都是最美好的。所以，考门夫人在这个荒漠甘泉里面讲什么？他说：“有基督同在的风雨，比没有基督同在的平静要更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也许你生活平静，但是没有耶稣基督的同在，但是这个平静比不上在风雨当中有主跟我们一起经过。上帝帮助我们，风浪也许甚大，但是有主同在，我们就不害怕。愿上帝帮助我们，有基督同在的风雨，比没有基督同在的平静要更好。所以，当他们认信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儿子的时候，同时也认信了这三位圣父、圣子、圣灵，这三位也是同一位的上帝。所以，在这当中，我们看到这些门徒，他们过去还没有那么大的信心，但是他们现在渐渐的有小信了，至少有一点点信心在他们的心里面。所以，我们今天的经文可以给我们几个提醒。第一个，凭信心祷告的时候，上帝就听我们祷告。当我们遇见困境跟患难的时候，我们要记得还有祷告这一条路。上帝所喜悦的不是祷告的长度，而是信心的强度，或者我们说是祷告的深度。当我们信心祷告的时候，那个深度才能够让我们讨神的喜悦。上帝帮助我们，不是祷告越长，上帝越听。当然，祷告要长，因为让我们常常祷告，不可灰心。但是信心的强度是更加重要的。所以，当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时候，让我们记得要祷告。在无可改变的时候，仍然要祷告；患难来临的时候，仍要祷告。所以他说：“祈祷直到你的情况改变，依靠上帝，奇迹可能随时会发生。透过祷告祈求，把我们需要的
带到上帝面前。所以要记得，祷告的中心是上帝，是耶稣基督，不是别的东西，不是祷告要给别人听的，不是祷告要给别人看到的，祷告是要祷告那个中心，就是上帝，就是耶稣自己，不是为了要讲一篇好的祷文，或是要让人家可以听到些什么，而是要让上帝在我们当中居首位，掌王权。第二个，凭信心祷告时，我们就看到上帝的工作，上帝在这当中做奇妙的事。当我们祷告的时候，所以信心就是超前看到上帝的作为。我们现在常常听到超前，所以信心是让我们超前去看到上帝的工作。很多时候，上帝并不是要除去我们眼前的患难，而是他要与我们一起同行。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有患难的时候，要记得不要害怕，有上帝与我们同行。我们可以透过祷告，透过祈求跟他仰望。无可指望的时候，仍然信有指望。上帝为我们预备奇妙的事，在我们的当中要出现。第三个，凭着信心祷告的时候，就知道主是信实的，让我们能够真正经历上帝，而不是只是听到有上帝。各位知道，约伯在他的信仰的历程当中，他原本是风闻有主，但是后来他亲眼见主。那个亲眼见主的意思，就是他真的经历到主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信仰不是只有听别人讲，不是只有听别人告诉你，而是你真正去经历到这位主是信实的，他掌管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个细节。所以，灵命当中最重要的是信心，而信心的表现就是祷告。所以，愿上帝帮助我们，当我们看到患难的时候，什么样能够展现我们的信心？在患难当中，仍然持续的祷告。所以，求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信心最好的表达，就是透过祷告，在上帝的面前。圣经上常常提醒我们不要怕，只要信。所以，各位知道，约书亚在过约旦河之前，他常常在上帝面前祷告。上帝3次告诉他说：“你要刚强壮胆，要做大丈夫，不要怕，只要信。”即使在困境当中，我们仍然相信上帝的同在是我们最大的保障。所以最后的结论就是，亲爱的弟兄姐妹，要记得刚刚讲的那个射箭的祷告。困难的时候，要记得射箭的祷告，箭导，让我们可以把祷告迅速的带到上帝的面前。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每个时刻都看到上帝的同在。信心是透过祷告来表现的，让我们在祷告当中来看到上帝的作为，能够看到信心带领我们前面继续往前行。上帝要做奇妙的事在我们当中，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谢谢你这样的爱我们。我们为我们的顺境感谢你，也为我们的逆境献上感恩。谢谢你让我们经历许多的事，无论顺境或逆境，我们都相信主，你最美好的事就是与我们同在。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让我们无论经历任何事，都相信你与我们同在，我们就不害怕。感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祝福我们在你里面蒙恩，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我们谢谢牧师的传讲。有神快拜，我们拜的是唯一的真神耶稣。接下来回应诗歌，弟兄姐妹请起立。爱拯救我。
我，爱拯救我，当无别法可救，爱拯救我，爱拯救我，爱拯救我，当无别法可救，爱拯救我，我尽全心奉献主，永远归主之美。我活着为靠主恩，万代歌唱赞美。爱离合大切合真，激发我灵颂扬，众幸福以爱救主，乃我该当。爱拯救我，爱拯救我，当无别法可救，爱拯救我，爱拯救我，爱拯救我，当无别法可救，爱拯救我，危险中当朝上看，耶稣完全沉淀，主要以爱拯救你，破离波涛危险，大浪必须听主名，他是海洋主宰，他是你永远救主，救你现在，爱拯救我，爱拯救我，当无别法可救，爱拯救我，爱拯救我，爱拯救我，当无别法可救，爱拯救我。弟兄姐妹，请坐。接下来我们做个奉献祷告，请书献的同工至台前来。万有的主，万物都从你而来，我们所有的一切都是你所赏赐的。我们把从你而得的献上些许的金钱，作为荣光堂的事工使用，愿主悦纳。祷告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阿们。奉献诗歌。
弟兄姐妹请坐。我来介绍新朋友李延荣姐妹，一次欢迎，永远欢迎。她是那个美腾姐妹的那个介绍。哎，介绍一下我们还没有的新朋友。新朋友。对，朱姐妹啊，欢迎欢迎。是佳明的朋友，从台北下来。接下来唱诗，我们成为家人。我来唱2遍，第2遍的时候彼此拱手问安。接下来报告教会消息。下周主日或1点半将召开成人主日学教师会议，我们邀请成组相关教师及教育执事来参加。那主日后仍然有茶具班聚会。本次的主题是父亲的形象，请弟兄姐妹们拨空参加。为充实暑假学习，牧师将在7月22到8月26之间开始周六上午10点开设从新生命开始的师资课程，欢迎有意愿学习从领人信主到生命成长的弟兄姐妹报名参加。那总会姐妹会将在8月18到8月19 2天举办姐妹夏令营，它的主题内容是认识忧郁症及如何与病患相处相关的课程，请教会为姐妹们前往参加，来关心祷告。那么我们教会姐妹会也将在9月2号上午10点到12点举办姐妹培灵会，由刘清泉牧师主讲民间信仰相关的信息，欢迎姐妹们报名参加。那卫理神学院将在暑假期间开设婚姻与家庭辅导的课程，由林丰全牧师授课。9月4号
到9月11，每天晚上7点到9点上课，我们邀请弟兄姐妹拨空来参加。卫理神学院延伸班下学期将开设加拉太书的课程，师资是刘清泉牧师。上课时间2023年9月22号到2024年1月5号，每周晚上7点到9点，即日起可以向办公室来报名。自无艺人学院秋季班活动也开始报名，10月2号开课，欢迎弟兄姐妹报名来参加。国际读经会将在10月14以及212天上午9点到12点，在本堂举办旧约邮中的活动，每人费用600块，报名费请到办公室那边缴纳。请为本堂儿童及青少年在学生暑假的生活关系来祷告。因为暑期出入平安祷告，8月底开学前教会安排升级典礼，请为今年进入或考上各级学校儿童和青少年来祷告。教会复兴守望邀请弟兄姐妹参加周4的实体查经祷告会，让我们一起来关心所有的事项，来为这些事情来祷告。最后一点就是教会为重整会友的车辆资料，有关开车的会友若有未登记者，请到办公室来登记。以上报告。请问牧师有没有要补充？好，弟兄姐妹，牧师这边做一些的补充的报告我们在这个第3项跟第4项这边请大家要做一个这个区别这个因为怕大家会误会了。总会的姐妹会的夏令营是8月的18、19，然后我们的教会的本身，我们自己教会本身的姐妹会是在9月2号所以这个请大家能够注意一下这个时间上因为这2个报告的时间都这个项目都相当的接近所以请大家能够来注意一下这个时间上的安排。好，那我们的教会里面开的这些的课程相当的多跟丰富那特别我们的这个姐妹会的这个9月2号的这一次是有提到有关民间信仰的部分所以如果家里面还没有信主的家人，或者是如果有弟兄要参加原则上我们也可以接受，但是请先跟我们的这个姐妹会主席，或是跟我们的师母，或者是跟办公室提前先讲一下就是有弟兄要参加这个姐妹的这个培灵会这个部分请大家能够来注意。那当然，如果各位如果有想要参加这个神学院的这个课程刘清泉牧师的课程，在9月22号会开课所以也是一样，就是弟兄姐妹有愿意能够来上课，我们也欢迎大家能够来报名参加那这个林丰全牧师的这个婚姻与家庭辅导课程，这是密集班1个礼拜里面上完，然后是1天要上3个小时，在晚上的时间所以弟兄姐妹可以看自己的时间状况来参加所以我们的一些的课程活动相当多但是我们求上帝帮助，让我们可以能够在时间许可下，对自己有最好的帮助跟一些的安排的时间是最好的。那也求主带领。那我们有一个好消息要跟大家来宣布我们期待已久的行政干事已经找到了，那上帝也为我们预备了合适的人，但是目前没有办法完全的全职，他现在只能够用半职的方式就是我们的曹平姐妹，那她现在就是正在跟我们的淑清姐正在交接当中。那感谢主，她愿意能够这样的委身，愿意能够做这样的工作跟服事所以请大家珍惜使用我们的干事因为这个不好，这个等了很久不好那个马上把它这个慢慢用它，好不好那我们彼此能够互相的协助跟帮助。那感谢主，我们的会计同工现在也有一些的眉目了那求上帝帮助，让我们的教会的各样的事工都能够顺利的能够来进行跟推展
那也请弟兄姐妹也关心我们的这个教会一些停车安排的部分，因为我们最近常常有一些这个外来的车辆会停，那所以请大家能够就是上去填写，如果你有开车可能会开车来聚会或者是来教会办事的时候，请记录一下，免得我们不晓得这是谁的车那原则上我们的教会的规定都是当天请要开走因为干事下班了，没有办法有人去照顾你的车所以请弟兄姐妹要注意一下这样的一个这个事情跟安排好，以上谢谢。那接下来肢体消息，请弟兄姐妹参阅周报。也愿上帝祝大家有个健康的身体。弟兄姐妹，请起立。3、1，送。请牧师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赏赐我们丰盛的恩典，让我们能够成为蒙福的人，也让我们能够成为祝福别人的人。让我们常常以祷告、祈求和感谢，把我们一切所需要的带到你的面前。我们相信你也是听祷告的上帝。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祝福我们在你里面蒙恩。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颂。弟兄姐妹，请坐。殿乐。